全球各大媒体报道中国财经，我们团队为您整理总结。中国为银行释放726亿美元，下调存款准备金率。South China Morning Post。中国央行已将银行预留用于存款的准备金数量减少了25个基点，预计此次降息将为市场注入5000亿元人民币726亿美元的流动性。中国金融机构的平均存款准备金率将从3月27日起降至 7.6%， 而中国人民银行承诺在银行间系统中保持充足的流动性，以更好地为实体经济提供资金。中国新任总理李强发誓要保持中国经济增长的轨道，今年达到 5% 左右的年度目标。此前，央行决定停止发行短期债券，此举导致离岸人民币上周跌至3个月来的最低水准。百度香港股价反弹，用户测试类似 ChatGPT 的机器人。Reuters。中国搜寻引擎百度的股价周五上涨了 15.7%， 因为使用者对其新推出的聊天机器人给予了更积极的评价。这种反应与之前对机器人的评论形成鲜明对比，后者不那么热情。批评人士指出，百度的发布缺乏宣传，而百度演讲的一些观众将其与美国竞争对手 OpenAI 的 ChatGPT 进行了负面比较。受邀用户后来称赞中国聊天机器人的测试是成功的，并指出它有效地回答了与哲学家张金清有关的问题。一位科技博主认识到Bing和 Ernie Bot 之间的性能差距，但补充说差异并不大。超过75000名反对者申请试驾百度云开发的 Ernie API。中国1至2月财政收入萎缩，尽管经济回暖。Reuters。今年前2个月，中国财政收入较去年同期下降 1.2%， 尽管中国经济在解除疫情限制后逐渐复苏。土地出让收入也有所下降，这意味着随着债务的增加，地方政府可能面临巨大压力。随着债务风险的上升，据说中国的一些地方政府正在推动银行延长期限并降低利率。由于外部环境复杂而不确定，外部和国内需求的补充是有限的。中国副工业部长辛国斌在最近与制造业省份举行的会议上警告说，全球货币市场基金在截至3月15日的一周内吸引了大量资金流入。Reuters。汤森路透利博 Thomson Reuters Lipper 的数据显示，截至3月15日当周，全球货币市场基金每周流入1121亿美元，而政府债券基金每周流入82亿美元。与此同时，全球股票基金损失了192亿美元，创下自2017年第3季度以来的最大单周净卖出。美国、欧洲和亚洲股票基金均下跌，而在股票型业基金中，医疗保健、工业、金属和矿业基金遭受了 15.1 亿美元的净卖出，非必需消费品上涨了 5.07 亿美元。私人银行萨拉辛表示，由于消费增加、供需平衡收紧以及美联储加息的可能性降低，大宗商品市场将在未来1年继续复苏。震惊和敬畏还是五月天。Reuters。上周席卷全球市场的不安情绪几乎没有缓和的迹象。周五令人毛骨悚然的平静是在一周的银行挤兑、股价暴跌、紧急银行救助和欧洲央行加息之后，产生了一种不稳定、紧张的气氛。在此期间，美国最大的银行在2家中型美国银行倒闭后，向第一共和国银行注入了300亿美元，引发了不断扩大的危机，导致第一共和国的股票自那以后持续下跌。与此同时，瑞士央行进行干预，以540亿美元的紧急流动性支撑瑞士信贷。
美联储的货币政策收紧和资产负债表缩减受到质疑。截至周三，美联储贴现视窗的银行借款达到1529亿美元的历史新高。银行还从新成立的银行定期贷款计划中获得了119亿美元的贷款。过去一周不断上升的金融压力可能会损害货币政策收紧和资产负债表缩减美联储的量化紧缩计划，因为它准备再次加息1/4点。期货市场预计这是周期的最后一次。中国央行宣布将削减银行必须持有的现金储备，这是今年首次削减，从而释放流动性以说明支持其经济。市场陷入了未来会发生什么的不确定性中，投资者在周四救助计划的规模与2008年银行业崩溃的回忆之间取得了平衡。Citadel 加快在香港和伦敦的招聘。Reuters Citadel 在伦敦和香港雇佣了至少5名高级员工，成为2022年全球最赚钱的对冲基金后，加强了其国际股票团队。Julian Elmer 于3月从灯塔投资合伙人加入香港办事处，担任亚洲股票业务发展主管，负责监督股票、人才战略和日常运营。他之前在灯塔工作了7年多，从亚洲研究主管开始。基斯多南 Keith Donan 是瑞银投资银行 UBS 投资银行的资深人士，拥有超过16年的经验。他也已搬到香港的 Citadel。与此同时，在伦敦 Shan Liu、Cyril Sarsky 和 Josh Nathan 分别被聘为股票分析师和运营总监。中国的 DCP Capital 旨在以至少 5.5 亿美元的价格出售新加坡科技公司 MFS。Reuters 据未具名消息人士透露，私募股权公司 DCP Capital 正在以超过 5.5 亿美元的价格出售新加坡公司 MFS Technology， 预计在5月之前进行初步投标。MFS 成立于1989年，生产柔性印刷电路板，专注于数据存储、医疗设备、汽车和工业领域。该公司在德国和加拿大设有销售团队，在中国和马来西亚生产。它于2018年被 DCP 收购。经合组织上调增长前景，但警告复苏脆弱。Reuters 经合组织已将全球经济增长预测从 2.2% 上调至 2.6%， 称中国放宽抗 COVID 限制以及能源和食品价格下跌，有助于改善全球经济前景。明年，由于能源价格通胀下降，缓解了家庭收入的压力，明年的增长将加速至 2.9%， 低于11月预测的 2.7%。然而，该报告也警告说，利率上升对经济增长构成持续风险。预计 G20 国家的通货膨胀率今年将降至 5.9%， 然后在2024年达到 4.5%。据预测，进一步降低通胀可能需要温和的宽松政策与央行目前普遍的紧缩政策形成鲜明对比。经合组织预计，美国央行政策利率将分别达到 5.25% 至 5.5% 的峰值，欧元区和英国的峰值为 4.25%。SpaceX、Netflix、波音将加入有史以来最大的美国商业使命越南。Reuters 包括 SpaceX、Netflix、波音、洛克希德马丁、苹果、可口可乐和辉瑞在内的50多家技术、制药和国防公司将参加下周由美国东盟商业理事会组织的有史以来最大的美国商业越南团。越南拥有1亿人口和不断扩大的消费市场。代表团被视为对该国全球制造业中心的兴趣日益浓厚的迹象，因为中美贸易冲突导致中国转移。航空航天制造商旨在加强该国的航空和国防能力。波音、洛克希德马丁和贝尔斯与越南采购公司举行会议，
已出售直升机和无人机。大多数公司已经在越南开展业务，其中一些公司计划扩大业务。谢谢大家收看中国财经简报。